有逼又唔好食。我哋做新嘢啊嘛。我話街口新開咗拉麵啊。笑咩啫你？望咩啫？哦，你今日將你男朋友喺度見？唔係話想見佢咩？想㗎。我真的想看看有什麼本事啊，搞你不用三個月就給我撬鎖匙啊。喂，這樣已經是我最遲給他的東西了。隨便你，好心理啦，認個正正經經不行的嗎？是都要認識這些什麼人？怎麼正經法啊？好像你條仔那樣啊？你說好像 Ada 條佬那樣啊？哇大佬，我認識這些回到家都要去圖書館那樣啊，想悶爆我啊。那他做哪行的先？穩不穩定的先？不要那麼囉啦，我貪他夠威夠型，有水有冧我咁咪得咯，我理佢做咩啫？喂喂，燕玲啊，燕玲啊，喂，大家，喂喂，快同 Ada 讲，话我食嘢食到肚屙，入咗床，翻唔到工，你实信未？系咁，喂喂喂，你唔系话介绍俾我识嘅咩？成日搵我笨。其他嘢喺上面傾，大龍，你揾架車翻嚟聽晚用。收到。你哋上先。OK。我做緊嘢啊。做緊咩啫？我有嘢傾啊。傾緊大壇嘢，有冇我熟悉 ？OK。成事之後送個限量版俾你 ，OK。好啊。再過嚟啊。Okay.